平息十分孔明庙的诸葛孔明圣尊，在基隆市副议长杨秀玉的安排邀请下，首度来到七堵清济宫住驾，现场贵宾云集，包括亲民党主席宋楚瑜、副议长杨秀玉、基隆市副市长邱佩玲、亲民党基隆市主任尤振成、七堵清济宫主委柯金彪跟十分孔明庙主委林耀南等人共同参拜，进行安坐仪式。现场也吸引许多信众悉家带眷来拜拜。诸葛孔明武侯的这个圣驾哈，这个住驾我们七堵这个庆济宫。那我本身是在地的七堵人，我们家每个礼拜都会全家会过来拜拜。那今天正好遇到这个武侯孔明来这个住驾这边哈，所以我们也非常开心呐，就一起来。这个参加这个盛典呢、因为孔明本身这个人物在三国时代，我就非常喜欢他。那我也是从政的一个理念，就是跟孔明一样，希望说我们多帮助乡亲，遇到困难的时候要去想方设法去找解方。我相信没有解决不了的事情。还有今天真的很巧哈，龙，因为我们都知道说孔明住在隆中嘛，那隆中那个隆是基隆的隆，基隆的隆，隆中那基隆又是龙。然后本身这个我们这个诸葛孔明是卧龙嘛，那卧龙今年又刚好龙年，怎么会这么的一个神秘的一个，就是非常的巧妙，我到现在都没有办法解释。这个不是我都没有刻意去铺陈这件事，而是我当时跟我朋友讲，我朋友愿意帮助我，所以我就去三顾茅庐，我可能有感动了这个我们的这个诸葛孔明这一生神尊，那要来带动基隆七堵发展。我觉得我也很感谢，刚刚我提到说我感谢天感谢地，但是我一定要无私心，如果我私心的话，老天爷他也不会帮助我，因为我只是个桥梁。我希望透过我这个天意，希望透过我这个桥梁能够帮助基隆七堵发展，让老百姓一天比一天生活过得更好。是好，基地昌隆，有爱城市。那也是。基地昌隆，有爱城市。哦，来，掌声。由于天灯又称孔明灯，现场也举办点亮天灯祈福仪式。参与的贵宾们亲手在天灯写下吉祥话，在庆济宫广场慢慢升起天灯。请各位贵宾的手，把我们的福气送到天上。让我们基隆地区整个台湾越来越好。是，如果我们不知道国际大事，你怎么去安邦定国？是，所以孔明要出天下之前，对，他先要叫做天下的大事都在他心中，是，然后他才能够筹谋划策，是的，定下一些规矩，是，所以是可行的，是，这些东西。很可惜，现在大家对于这些国际的政治的情况不了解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一起来啊，借由孔明的力量，因为大家都知道孔明，年轻人心里面都有一个偶像哦。现在小朋友都在玩手游，对，第一名就是《三国志》，《三国志》里面的英雄人物就是孔明，所以我们今天的主题是天下英雄来相会。对，透过主席跟我们市政府所有的。就是我觉得在各行各业里面有所表现的人，都可以称为英雄，追求极致的人。那主席来带动一下大家。不错。好，我们今天是出巡的第一站，在七堵的庆济宫。首站。首站。孔明等于是第一次来这里住驾。那大家都知道，孔明是政治家，也是军事家，更是智慧的象征。很希望他来这边带给不仅基隆市政府更多的智慧，也带给我们基隆市民所有的人更多的希望跟智慧，让基隆变更好。这场孔明住驾活动，庙方也准备智慧馒头等见面礼和民众结缘。亲民党主席宋楚瑜也在乡亲面前背诵诸葛亮出师表，获得民众满场掌声。另外也邀请刘太英进行大师开讲，整场活动气氛相当热闹。记者黄日升、陈淑平，基隆报道。